这应该是游戏史上最震撼的结局。在尼尔这款游戏中有个隐藏结局，为了救活主角，玩家要在这一关和制作组华山的弹幕展开决战。这关的难度可以用变态来形容，无论玩家的技术有多么厉害，结果都是无一例外的失败。就当玩家绝望的想要退出游戏时，屏幕上会出现一串串来自其他玩家的留言和鼓励，并问你是否需要帮助。如果选择是，你的周围会出现几架僚机，死死的保护着你。每当一个僚机被击毁，新的僚机就会立刻补上，而屏幕上也会显示某某某的存档已丢失，源源不断，直到通关。终于游戏通关了，此时游戏会弹出一条选项，你愿意以牺牲自己的存档为代价，帮助和你一样绝望的陌生人吗？到了这儿，你才发现，原来那些帮助过你的僚机，正是其他玩家删除了几十上百小时存档换来的，只为了帮助素未谋面的你。